女主人只是轻轻呼唤了一下自己的爱犬，没想到就立刻迎来了她地狱般的咆哮。雪白的毛发掩盖不住她那怨毒的神情，暗地里的偷袭仿佛成了她最殷切的问候。谁知这出乎意料的操作彻底让江训忍无可忍，他单手紧握绳子，口中快速吟唱咒语。5只训犬师顿时成为了这只高卢顶狗子最大的绝望。原来这只在角落里拥有完美脊背的狗子叫十月，它一回头你就知道谁才是家里最命苦的孩子。9岁的主人公拥有着沙漠狐狸般狭长的耳朵，拍照时可爱的侧颜也许是它唯一的优点，因为直面它会让你的滤镜破碎一地。黄白色的獠牙伴随着女主人的呼唤应声露出，变脸速度之快甚至让江训都为之惊讶。他们说这只邪恶多比情绪像天气般反复无常，只要他心有不满，那机遇就会向他们喷薄而出。不过和10月的疯癫相比，英特却是十足的乖巧。这只2岁的混种比格犬虽然精力十足，但单从面相上来看就知道它是一只忠犬。另外2名女主人相遇的机缘也不一般，她们是相识11年的老同学，之后又成为了楼上楼下一起生活的邻居。因为2人都想给自己的狗大点的生活空间，他们一拍即合，2个月前就住在了一起。英特的女主人是一名3班岛的助理护士，因为工作值班的关系，她很多时候都不在家，所以合租之后不仅空间大了，狗狗也能被照顾。本来这一举多得的情况让他们有了生活越来越好的感觉，但谁知英特却产生了很严重的分离焦虑。10月主人只能不断陪她玩耍来化解情绪，原以为幸运女神要开始眷顾这一家4口了，但没想到平静的生活却一次次被10月打破。女主人只是轻轻摸了下狗窝以示关心，谁知10月却突然撒泼搞起了偷袭，这让大家第一次对神经质般的警戒有了具象化的理解。屡次的受挫让女主人心中对10月充满了无奈，她明明只是想捡起地上的脏衣服，却没想到又遭遇到了高卢顶10月的一番阻击，衣服成为了她反抗主人的媒介，一旦蓄势完毕就是一番无情进攻。她没想到自己亲手培养出了一只顽劣无比的野兽。小时候起10月就对周围的一切有着无比的占有欲，年龄的增长只是让她的贪欲越发膨胀，即便是木棍也无法柔软她那颗坚硬的心。当朋友来家里做客，英特就表现出了绝对的热情，但10月却一步未动，尽显霸总风范。据女主人说，10月和朋友有段不堪回首的过去，一人一狗的脸上也似乎都有着嫌弃对方的神情。原来大约2年前发生了一件十分严重的咬人事件，他本想像往常一样抱起10月亲近一番，但谁知10月却毫不留情地撕裂了他的韧带。1年以来，他的手指都不能正常弯曲，任谁再见到10月都不可能做到毫无波澜。当时发生这件事时，女主人2眼一黑，险些晕倒，心中对朋友的愧疚也如潮水般差点把她淹没。没想到受害者联盟除了女主人，竟还增加了一位。平时在家10月就是最霸道的那一个，如果女主人随意走动，她还会发出威胁的低吼。此刻这只邪恶多比的控制欲已经达到了顶峰，她不允许一切超出自己控制外的事情发生。谁知看见这一幕，江训也露出了耐人寻味的神情。要说高傲的贵族从不屑向任何人低下他的头颅，端着饭碗的铲屎官像极了那言听计从的仆从。曾经如果他把食物放在地上，10月就会严重警戒，为了防止意外发生，他只能举起食物出此下策。几年以来，他不得不日日忍受这种煎熬。可以说10月已经把对主人的服从性训练做到了极致，每天一次的外出散步是他们雷打不动要进行的。然而在平静过后，女主人就又要遭殃了，不想被擦脚的狗子差点又要爆发，除非当天追加一次散步，10月才肯配合。看来唯有精疲力尽，他才能任由女主人摆布。本以为外出后10月的心情能稍微好些，但翻脸比翻书还快的他彻底击碎了女主人的信心。10月谜一般的行径让家里时刻都蒙上了一层阴影，他不知道爱犬到底为何会变成这副模样。在女主人20出头的年纪，他就把10月带回了家，人生1/3时间的陪伴让他们早已形影不离，他又怎能放弃和自己朝夕相处的亲人呢？也许他会暴躁乖张，总给自己添麻烦，但他还是希望10月能改头换面，重新生活。江训看着触目惊心的伤口，感受到了惯犯的气息。从专业角度来看，10月就是奔着故意伤害去的。小时候的他也许只是单纯的对周遭物品很执着，但时间久了，这就变成了威胁监护人的一种手段。据加拿大安大略省的一所大学研究表明，如果主人在狗狗8到16周时用手喂食物，那之后它的攻击性就会增加2.2倍。反之，如果狗狗不吃，马上就拿走食物，它们以后的攻击率反倒会下降0.6倍。由此可见，监护人的怜悯心决定了狗子未来的成长方向。出发前，江训调侃他们一会儿可以用手来喂10月，谁知老 baby 也不甘示弱地立下了军令状。他说要赌上40多年的演艺生涯，给问题全点颜色瞧瞧。2名弟子的斗志瞬间就被他给燃起来了。他迈着六亲不认的步伐走出了一往无前的气势，但谁知道门口时却被一只麻雀的怪叫吓到了。来自大自然的提示让他们不得不打起12分的精神。看来今天穿戴好护具是必不可少的了。
门铃响起的刹那，十月像极了被点燃的炮仗，前辈不得不马上给他的下马威看看。陌生人的到来不得不让十月挂上了一副热情的笑容，但他越是如此，在场的人就越是紧张，因为他们深知这只邪恶多比最喜欢暗地里搞偷袭。十月见伪装不成，便开始打算正面出击，甚至还把矛头转向了一旁无辜的英特。这窝里横的气息像极了隐藏在家里的 NPD， 因为怕他伤人，主人就让他回到了帐篷里。然而前辈却提出了接过绳子的要求，他一个提拉就扼住了十月的喉咙。为了试探他的占有欲，前辈脱下了手套，而后者也不出所料地对他进行了铁血咬击。这疯狂的镜头瞬间就把在场的3位女士镇住了。愤怒的十月和大汗的前辈一时间陷入了僵局，而一旁的十月主人都快把心提到嗓子眼了。当狗子把手套咬掉后，便满眼怨恨地望着前辈，不知道的还以为他抱着小时候的他跳过井了。逐渐力竭的前辈有些后悔在江训面前豪言壮语了，因为这只邪恶多比根本就不是现在的他能对付的。其实女主人也非常害怕如同定时炸弹般的十月，因为屡次被咬让她产生了很强的心理阴影。十月呲出的獠牙在摄像头前闪烁着冷白的光，仿佛下一秒他就会突然暴起，将所有威胁撕碎。狗子如同铁钳般的嘴死死锁住了护具，那双眼睛直勾勾地盯着前辈，冷冽而森然。训犬师问道：“平时十月是怎么做清洁的呢？”女主人说：“狗子从来都不会让自己碰它的，只有去美容店这个小祖宗才能乖乖听话修剪。”如此双标的狗声也让众人大开眼界。当前辈拿出梳子后，十月依旧想撕裂眼前的猎物，在两面夹击之下，他的身体爆发出了火山般的能量。看着压箱底的利器无用，老 baby 瞬间无计可施，别无选择的他只能把师傅请来镇压这只邪恶野兽了。油盐不进的十月让前辈回去就跟江训吐槽，这咬住不松口的占有欲绝对能排节目前几名。江训说，刚见到客人的十月似乎还很彬彬有礼，但熟悉之后他就无法再掩藏那尖锐的獠牙了。当你发现一个孩子的行为有异常之时，那往往他的父母也难辞其咎。看来主人身上的潜在问题就需要江训去发现矫正了。当5只训犬师来到现场时，战鼓就已凭空敲响，他那千军万马的气势让十月都感受到了威胁。当他们一番寒暄后，江训就决定直奔主题。看着视频里女主人畏缩的模样，他有些火大，因为主人越害怕十月就会越得寸进尺。他说有的狗会故意制造紧张感来拿捏主人，而十月也到了拿主人来寻开心的地步。从他因为衣服撕咬女主人的片段可以看出，他已经形成了咆哮就能解决问题的思维定式。其实网特当时是想阻止十月这个疯子的，正义感爆棚的他一直在想办法阻止主人，但人们却不理解他狂吠之下的赤诚心意。虽然他们才生活在一起短短2个月，但网特也完全摸清了十月的脾气，他不想再让十月来破坏家庭的团结了。主人称2只狗在家打架已经是家常便饭了，有时候不开心的十月甚至会拿网特撒气，他们也不想再让2只狗打架了。但江训却说这是谁也做不到的事，因为很多狗都是非常愚痴的，如果一只狗想玩耍，另一个不愿意，沟通不畅的他们甚至可能因此大打出手，所以唯一的解决办法就是让他们分开生活。接着江训起身考察了一下屋子的布局，他提出了让2名女主人分房住的建议，因为这可以更好的给2只狗划分生活空间。住在客厅的十月即使进房间也不能上床，睡觉时黑衣女主人要和网特先回房间，然后白衣主人再带着十月回房休息，这期间他要收回所有的热情，然后平静待他。也许时间久了，十月会受不了突如其来的冷暴力，这时候才是让他改变的绝佳契机。当进入实战后，他让主人用椅子为盾，慢慢靠近十月，而后者则毫不犹豫地对猎物发起了攻击。江训此举是想让主人直面恐惧，不再畏惧，但显然他还没做好迎接挑战的准备。江训让他不断深呼吸，找回消失已久的平静，然后一点点靠近那不愿面对的恐怖源头。接着他手按座椅，让主人慢慢拉动牵引绳，这样的挑衅简直快让十月气炸了。平时只要吓唬几下，2个主人就会躲开了，没想到今天男人的出现却让他们一反常态，阵阵气愤和慌张如潮水般逐渐涌上他的心头。训犬师见时机差不多，猛然发出狮子吼，直逼他而去。再看十月，却只敢咬住手套，一言不发地被牵出来。此刻从他身上，你哪还能看得出半分凶狠呢？训犬师的一番训斥，非但没让他反抗，反倒生出了些许谄媚。这卑躬屈膝的模样，让女主人心中忍不住的吐槽：感情这邪恶多比平时就是冲我来的是吧？没想到给他点颜色看看，还真能秒变天使呢。在训犬师的气场压制下，狗子有些想起主人的好了，只不过现在有些为时已晚，溺爱时代已过，他即将迎接大变脸时代。其实刚才在江训面前，他摇尾巴示好的行为，恰恰显示出了他愿意臣服强者的本性，可见他以前根本就没把女主人放在眼里。江训让监护人把十月最执着的物品拿过来，他想看看这是否会让狗子再次原形毕露，但他连看都没看就径直路过了衣物。江训继续让女主人给十月下达等待的指令，然后再在他面前把他最爱的物品拿走。一次又一次的训练不仅在增加女主人的信心，同时也是让狗子不断脱敏放下执着。
俗话说人生是一场修炼，遇到江训的狗生又何尝不是呢？到现在主人和狗狗的颠倒关系终于趋于正常了。其实对于10月来说，室内的训练就差不多了，接下来通过散步消耗精力也很有必要。如果他速度加快，就拽动绳子及时制止。这并肩同行的场景，就连网特都从没见过。虽然10月开始逐渐变得有些听话了，但主人表扬的时候千万不能抚摸它。经过江训的一番指导，气氛慢慢和谐了起来。曾经剑拔弩张的场景已成为过去，如今弥漫的只有默契与温馨。为了确保训练有效，江训先让主人带着10月回去，他想看下狗子刚才的表现到底是真实的还是伪装的。回到室内的女主人不断重复着之前的训练指令，没想到化身甜妹的10月竟对她言听计从，如此巨大的训练效果着实出人意料。当江训进门后，10月再次换上了标准的微笑脸，看来今天的训练快要接近尾声了。训犬师告诉他，除了散步训练，10月还需要个航空箱，但女主人却在关键时刻有些怂了，因为刚才还在微笑的10月整张脸都垮了下来。江训示意他深呼吸，慢慢放下内心的恐惧。当10月不堪他的直视露出笑容后，女主人那紧绷已久的神经才敢松弛下来，让受害者战胜自我，敢于面对加害者，这才是训犬师的真正使命。监护人如同女皇登基般慢慢坐在椅子上，气场全开。一旁的10月开始摇动尾巴，变得如同小厮般谄媚。在阶级明确后，狗子很快就听话走进了航空箱。这一气呵成的动作让女主人都感到意外。江训告诉他，以后在家就应该你来制定规则，而网特也应该平等的学会适应航空箱。黑衣主人没费吹灰之力就让他进去了。两位主人发现，原来狗狗在航空箱里也可以很安静。不过10月好似不想出来，又对女主人发出了低吼。然而江训一个拖拽就让他迅速认清了现实，没想到那一触即发的怒气在男人手中戛然而止。另一边不安的网特也开始不断弄出动静。江训让主人带他出来坐下冷静一会儿，然后又把10月关进航空箱警告了一番。这一系列操作彻底让他认清了大小王。不过因为航空箱有些小，10月很抗拒进去，于是江训就换了个方向，给他增加些新鲜感。不过几次尝试都均以失败而告终。为了训练能继续，江训又突发奇想，他抬高航空箱的位置，以方便10月突破障碍。众人的心都因为狗子能否成功而紧张了起来。好在这绝佳的风水位置把10月吸引了进去。看来曾经的霸道总裁还是那么喜欢高难度挑战。江训说，以后如果他的咆哮次数能由30次减少到10次，那对10月来说就是明显的进步了。相信只要坚持训练，他一定会越来越好的。今天江训的出现其实让女主人非常后悔，她要是早知道训练方法，就不会酿成种种惨案了。9年的时间，她错过了太多的机会。不过好在之后按部就班的训练也看见了成果。他们依照江训的指点，给家里格局做了大改变。看来不需要多久，10月的邪恶多比狗格将彻底消散。好了，我们下期节目见。